加州小院 Home Depot 有卖这种大的水桶哈、哦，我想是很好可以做 nursery pot。如果 nursery pot 太贵啊、哦，这个一个才10块钱，然后大概是25加仑的大小。加州小院祝大家种菜种花成功。